这个位置看上去不错，有敌人。是不是有两个？是这个，是这个。有两个三娘哦。 捡兵甲，快！看我不捡。还是要省着点。敌人在不远处。好。我搭就开吧。 为什么叫人杀七啊？为什么嘞？这句话什么意思？你讲清楚。很厉害啊！你刚不是那种态度？态度是疑问句。<笑>我是说，干！我9000伤害，我才杀两个，哎，三个。那你10000多伤害杀7个。 我是这个意思。那你怎么会说为什么你9000多伤害你没有赔？你还要我怎么样？